今天带你们看看赶海捡大海参有多爽哈，每个人都是收获满满呢。早上看人家采海参哈，给我演气完了，我没采着啊。下午这呼呼大风又来了，没有？早上现在起风了，今天都停航了。风浪越大鱼越贵啊！我要做走在前面的人。今天必须捡着海参，早上给我演戏完了，看人一个个捡哈，都上火了。采海参这活也挺累呀，脚得一直动弹。哎呀，我这大风！哎呀妈，天呀！下午风老大了，录视频的时候讲他们根本听不清，这一下摸出来2个嘛，我老开心了，头一次。他就吓我了啊！又来一个小海参，哎呀妈呀！又踩着一个嘛，我看前面的人前面演戏完了，我不会踩呀。还是太大了，我一会儿就是这些，还有小海胆。哎，你们看这个海参是黄色的，妈太好玩了！哎呀妈呀，这个海参是刺我一身的啊！这水，妈可算弄个大的，往里走哈，那都往里走，往里走有这样大货，你看。都发白了那个，已经开始涨潮了，但是哪看看这些人哈，没有一个往回走的，都不嘎实。今天海参老厚了，踩着头上了，小美女。早上没踩个小鱼来了，帮我拍一下。哎呀，你太厉害了！过来为了拍你这狗呢。这个大姐人老好了，早上教我怎么采海参，看我过来拍，赶紧给水倒倒。我会了，找着感觉了。哪个你们才知道？我看看你踩这块呗，那行，咱俩在一个地方踩的，我看你往哪走，我往哪走。哎，你这次为什么踩呢？哎呀妈，看这些！哎呀妈，这大姐没少踩，哎，大姐真厉害！我搁后面看你踩，我都上火着急了。你一会儿摸一个，一会儿摸一个，我根本整不着。看看我们今天的收获，哎呀妈，这海参，这得有17、18个吧？行，大点，咋了呀？外面这天黑了，赶紧往家走嘛！这沙滩太大了。下午赶海的海参，哎呀妈呀，来烧烤店凉拌一下，绝了啊！你看看。